太好看了吧！你看，好大呀！天气不错，雨没停过，带你们上山捡蘑菇。你看，这里一片的虫菌，哇塞，这种漂亮一朵吧，没得讲呀！你看这种，哇，这里还有，那边还有。这种下雨天捡蘑菇太爽了。这里还有小的，你看，就在路边，太多了吧，太漂亮了，卯的杠呀，太好看了吧！你看，好大呀！不错，那边还有，太多了。哇，这个不怎么好看，这个不要了，太爽了。这种真的可以吃吗？你看，一片的，要不拿点回去给鸡先尝一尝。看见蘑菇了吗？这里全是这一种的，这边还一朵。有人喜欢吃这种蘑菇吗？这个滑滑的牛屎菌，我不吃。你看。这一朵虫菌好大呀！哇，太大了吧！就喜欢下雨捡蘑菇了，这蘑菇都比较漂亮。这个蘑菇好奇怪，这下面还一朵，差点就没看见。这一朵蛮大的。这里还有，爽啊！爽！这个真的能吃吗？你们都说能吃，这里还有好多呀，不是汤板板吧？我不敢吃。有人。哇，吃了一半，不知道什么东西吃掉的。红闪闪，白杆杆，汤板板，这个是什么蘑菇？好奇怪，汤板板，卯的杠呀！好多呀，真的是捡到爽呀！太多了，都是很好的。捡完这一片都够吃了。这个也蛮好吃的。看见蘑菇了吗？这里，这种乌虫菌。好不容易放假，你们快出来捡蘑菇呀！真的好不容易5一放个假，你们确定不出来体验体验？哇塞，不错的。你看这种是什么蘑菇？这种汤板板。哎呀，这一朵也太孤单了吧！捡回去，我陪你。带班。这种是什么蘑菇？汤板板的，不捡了，一餐够了。雨越下越大，人气大败子。